世界上15种最奇特的动物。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对这个世界了解的越多，我们就会发现这个世界越神奇。看看下面这些动物，你会不会以为它们是来自外星？异星鼻鼹鼠。星鼻鼹鼠生活在美国北部和加拿大的区，它们生活在潮湿的低地地区，以土壤中的小虫子喂食。星鼻鼹鼠善于游泳和挖掘，最神奇的还是它们星形的鼻子。它通过鼻子观察世界，在它的鼻子上分布住22个触手，每个触手上有覆盖住几千个细小颗粒，一次可以探查600块针尖大小区域。中间的触手尤其灵敏，能发现身长小于半厘米的生物。星鼻并不是负责嗅闻的嗅觉系统的一部分，也不是用来捕捉食物的第三只手，而是一个无比敏感的触觉器官，其成年体长达到15到20厘米。巴木鳗。巴木鳗 Lampetra japonica 学名七鳃鳗，是一种七鳃鳗纲的鱼。它的特点是嘴呈圆筒形，没有上下颚，口内有锋利的牙齿。巴木鳗类鱼是一种奇怪的动物，它通过啃咬的方式，巴木鳗类鱼进入动物尸体中进食，甚至可以在其中待上长达3天之久。加拿大的英属哥伦比亚大学的科学家们认为，巴木鳗类鱼这种可怕的进食方式会因为本身产生的二氧化碳造成动物尸体中所积存的水质变酸。世界上共有30多种巴木鳗，它们属于盲鳗目。最常见的大西洋巴木鳗是 Myxine glutinosa 盲鳗，太平洋巴木鳗是盲鳗属 Iptaltratus scoutii。跳鱼。跳鱼主要生活在海土里，每到夏秋之间开始交配，发情时会将其竖立起来，像一面旗子一样。秋季时最肥，之后就开始产卵，孵化成小鱼。海土里藻类很多，成为它的主食。它属两栖鱼种，可以水里吸氧，也可以呼吸空气。两栖动物的卵需要借助强烈的阳光和温热的泥土孵化。秋冬之际，阳光最降的莫过于滩涂，这就注定跳鱼的生活习性。眼镜猴。眼镜猴学名 Philippine tarsia 属灵长目眼镜猴科，是一种珍贵的小型猴类，是全世界已知的最小猴种。它们的独特之处在于眼睛，在小小的脸庞上常驻2只圆溜溜的特别大的眼睛，眼珠的直径可以超过1厘米。眼镜猴是热带和亚热带茂密森林中的树栖动物，喜欢生活在茂密的次生林和灌丛中，原始森林中也有分布，主要分布于东南亚的菲律宾等地，属于濒危动物。如艮。如艮与海牛皆为草食性动物，但栖息地不尽相同。它们是海牛目中唯一仍生存于印度洋与太平洋地区的物种。和海牛不同，如艮的尾鳍近似于海豚的 Y 型尾，突出嘴外的长牙则近似其远亲大象。虽然它们的分布范围广泛，某些地区仍有相当的数量，但在人类持续的猎杀、栖地减少以及困在渔网中溺毙的意外等，已严重威胁到它们的生存。某些地区称它们为海牛、海猪或海骆驼。下一部影片预告：世界上15种最奇特的动物中。感谢你的观看，记得分享及订阅我的频道。谢谢。